使用商霸时，如果您曾经调整过个人参数，这些细项如果想一一复原是一个大工程，又或者在使用上出现莫名的 bug， 这时候最简单的排除方法就是初始化。只需要同时按下主机上方音量加键与音量减键至少5秒钟以上，当萤幕显示 INT 通知时即可放开，初始化后会自动关机。等个5到10秒后再手动开机，商霸初始化就完成啦。如果当重低音或后环绕喇叭失去连线时，可以依照下列几个步骤重新配对。第一步，先将主机关机，找到喇叭后方有 Link Standby 的灯号，还有 ID Set 的按键。进入第二步骤前，可先了解灯号含义。第二步，长按 ID Set 大约5到10秒钟，直到蓝灯闪烁。第三步，按住遥控器上键大约5到10秒钟，直到萤幕显示 ID Set。接着，商霸会自动开机即代表完成。